你若要看物件，第一，要看现实；第二，要看流动；第三，要看全面啦，要看全面。咱会使讲台湾是世界潮运，咱会使讲台湾是人类的潮运，咱会使讲台湾就是人类啦。那人类是全地球全宇宙的啊，这都是咱啊吼，这个用学问这个这种真要紧的代志。第一，对现实出啊；第二，看是流动啊发展的；第三是看全面；第四看吼。这事情就简单明了啦，吼、哦！老实讲，这么目光无一个现实咯，你要安怎投放啊？不呢？实在是无多。当底下的时阵，你就看，你就要看现实的什么啊？所以讲，安尼你的问题就。那个 focus 焦点呐、啊，都大家提起来了。这是大流的这个自由啦，大流是啥？全地球啦，全人类啦，全宇宙啦，宇宙啦，我那叫做飞机，一万分啦，哦，拢看干了就七分了。知影这全部来看这个怎样个事情看的，譬如讲，那一只河，伊若咧个河都个站到这里边河嘛，嘛无法度了，河 lake 一个 lake 伊个，你像河吼，实在是伊后面伊个站在这边河。啊，这干脆放起来，台湾因为家己的代志无法做，家己决定拢安怎，拢予别人来管。别人用啥物？唔是用理性，唔是用道理来管，用 power 来管。有武力的人来管台湾，有钱的人来管台湾。当然了，西方也是像的。从几千年来，就像那，那那观察下呢，大家拢为着家利益的个，伊无讲为着家那观察下呢利益个。哦，几千年前啊，所以讲哦，伊那观察下，像那一条河流，伊太管无，伊常常讲。暂时将身边哦来管，所以讲，伊即卖那是一条河，一条河流哦，要甲你长来做河，伊即卖就来证明，台湾是河，唔是流。学问啊，学问就是来个啥啊，并且证明你啊。因为呢，这款的学问是真的啊，学问啊，假啊。自然讲的也是交流，你为着你的目的，甲上到一站一站变恶，啊，你就讲台湾是啥？你无讲流，你讲恶，迄阵啊是啥？伊这个讲恶，这个物件。这台湾讲的是啥啊？哎，伊即嘛这个河，伊就证明河水无流，哦，证明拢
这个地方的名字，我这个名字无熟悉，我无通用。那可是人，伊即摆若要管吼，伊的孙仔啦吼，伊若讲是讲，互恁大家分开，我管较容易，伊就甲你分开。啊，咱要一只河来变过来河咯。这好叫啥？分化。所以讲，台湾和我来这管，拢是因为政策。无论荷兰，无论电线杆，无论这个所谓这个，完全是来无论是管，无论怎啊管管啦。所拍的物件哦，唔是讲正正的学问啦。伊唔是为了学问要来证明真理，伊是用咧学问要来利用，要来处理伊的现实。所以，迄个物件的学问咯，做外国去啦。台湾咧做个学问咯，已经。有一点唔对啊！今仔人拢未讲话，你若拄落后头咧，怎啊拢无讲话？吼、哦，那问你好唔好？大家拢未无用啦，好唔着讲好，歹唔着讲好，歹这是人的良心吧？这是甲学问是平行的东西啊！你看，台湾人，我实在是真，这点嘛，我讲来说，我从1923转来啊，我转像安尼，对大家你讲话是，有是五个，有诶十个，有诶几百个，有诶几百个咯。我若能讲中，就无一个用啦。啊，看恁是咧安怎活？这些的问题都不敢表示太多，你是对我什么态度啊？就是讲，要处理这个人的问题，本来有一个原则。第一就是，第一就理念啦，想法啦，爱有逻辑啦。第二就看呐立场啦，看你是会先啊主动还是被动，你这是不是玩玩啦吼？第三，你若看吼，无人讲看准的啦，大家若有着要处理家己的生活。照顾来看，讲这个是关键是什么？哎，个立场是什么？迄阵啊，的时阵啊，你讲就是讲怎么办？那怎么办就是啥？就是战略战术啦。这个哦，人要进步哦，头是对伊的思想意识啦，哦。譬如你一个国民若同我呐，一个国民若要进步，我呐国民意识就进步。头就封建，到尾变迄些啊现代，无论这拢是迄、那个伊迄、那个思想意识先进步，先进步伊现代的迄、那个现实，绝对都进步。啊，才安尼的声，这个封建社会才变会成现代社会。人甲动物大无共款，真济啦。但是我刚拄仔问讲你，人是安怎在活的？人甲动物无共款，就是有思考啦。啊，所以人若要改变，就思考先改变伊迄个
人个人才会改变，人个人改变，伊个社会才会改变啦。哦，啊，所以讲，这个就是吼，到这个十五六世纪迄阵啊，就是讲对这个思考改变。